遇到了你，无论付出任何代价，我都要紧紧抓住我眼前的一切。可是这世上，总有你一定要放弃的东西。望北林离王，宗正无忧，与我大启荣乐长公主共谱佳话。曼妖，你对我而言注定与众不同。 我们身份不同，不如就此放手。你会知道，我才是真正对你好的人。想要拥有这世间最大的幸福，便要经受住这世间最大的困难。你可曾问过我是否愿意当你的妻子？我愿意做你的影子。阿昭，未来的路。 无论是你与否，我都要和你一起走。放手吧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对他念念不忘，在你心里就只有宗正无忧？这世间的生离死别。 不过是来世再重逢，今生还能有幸与你再相见。就算你找不到我，我也愿意一直等。